情很扰，有多少痴情人望断天涯见不到。秋水长，风落飘，心中心断魂倒，有多少江湖事古往今来解不了。袖中的剑，指尖的刀，无马的断，尘世中情人，忘川的水，彼岸的花，无法阻挡轮回千年修得姻缘。只缘的剑，时光的沙，无法隔绝我的一丝恋。想念你，陪你，牵你，宠你，恋你，爱你，一世痴狂。想念你，陪你，牵你，宠你，恋你，爱你，一世痴狂。姐姐，好久不见，能见到你这副表情，真开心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装死，还成了邪灵教的帮凶？哼，这都要怪你。怪我？难道我对你不好吗？从小到大我……从小到大你什么都比我强。你五岁就是忘川家族圣女，人质即位，万众仰慕，而我连跟你比的机会都没有。你神功盖世，目派第一，无人可比，傲视天下，而我连去通灵塔拜师求艺的机会都没有。我总是活在你的阴影之下，你知道我的痛苦吗？你知道我的愤怒吗？如果老天让我们换一下，我穆雪柔不会比你差。你我姐妹并无分别，同样都受到武林的尊敬，难道你追求这些虚名？尊敬？谁尊敬我？别人的尊敬都是因为我是你的妹妹，他们尊敬的是你而不是我。我受够了这些人的虚情假意，受够了强颜欢笑的谦卑，我不比你差。五岁我也能过目不忘，十岁我也名动江湖，十五岁我也算风云小天下。没有人说你差，其实很多方面我都自愧不如。那有什么用？你是忘川圣女，通灵塔圣使神差，我只是忘川湖边的一个算命看相的小人物。如果我没有变成现在这样，我可能永远都没有机会当着全天下人的面跟你比一场。即使是这样，我也不会跟你动手。父母死后，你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你拔剑和我一战。今天这场景在我脑海里模拟过无数次，我不会用剑指着我的亲妹妹。我要你跟我一战。天定的命数，自找结束，世人皆不可得。
你不跟我动手，我要杀光这里所有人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你姐姐神差是不会跟你动手的。鬼使在此处埋下的迷烟已把楼里的所有人迷倒，他们已是砧板上的鱼肉，任人宰割的牛羊了。这个计划真是天衣无缝。我们邪灵教能大仇得报，多亏了所长印的周密安排。我现在要赶着去牧王城，那里是该换换主人了。这里剩下的事就交给你去办了，里面的人一个不留。来人呐，楼里楼外斩尽杀绝，一个不留。我们讲好的，你报你的仇，我结我的恨，在我没有了结我的事之前，这楼里的人你们一个都不许动。我只给你半个时辰，如果你再敢阻拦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没有我的解药，你们都提不起真气的。你究竟是谁？是南宫世子南宫月？还是天成寺的无可和尚？他们都是我，却又不是真正的我。我是谁？有时候我自己都分不清，但我知道现在的我是谁。你藏得这么深，一定有很大的缘由。本王非常好奇，真正的你究竟是谁？真正的我叫慕容鹤。哥，我是你的九弟，你没有想到吧？那当年在通灵塔里装进石棺给父王陪葬的人是谁？那是南宫世子南宫月，他自愿替我去给父王陪葬，而我顶着他的名字活了下来。原来如此。按辈分，虎禅大师是我们慕容家族最老的长者，所以我请他来见证此事。既然如此，你想问什么就问吧。三哥，父王是不是死在你的手上？我已经问过婴儿，虽然他没有明说，但他的神情告诉我，他亲眼目睹了一切。此事跟叶儿无关，
是我失手杀了父王。果真如此，你毁了皇位，杀死父王，又逼迫兄弟姐妹殉葬，天理难容，畜生不如。如今你举着刀对着自己的兄长，又让那么多无辜的人陪葬，天理又如何容你呀？我们一定要想办法冲破这囚笼，不能这样坐以待毙。这个亭子上下都是玄铁所造，硬砍确实很难砍得动。那怎么办？就这样等死啊？雪瑶，你们家的幻墨神功不是在水上可以变换分身吗？我们家的幻墨神功虽然可以变换分身，但虚的毕竟是虚的，我真人钻不出去，幻影分身也不可能。师兄，上面不行，下面行。啊，地面是青石制成的。给你的时间到了。师父一语点醒梦中人，弟子无可领悟了。昨日弟子放下的铜瓶便是解药，其他的事有劳师父。佛说放下屠刀立地成佛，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？我劝各位放下杀念，放下屠刀。我早就说了，为师不可信。那就送他们一起上西天。住毁楼，杀光楼上所有人。各位少侠，赶紧随贫僧救人。行，天龙，我们帮您救人。快快说，下去对付邪灵将。我师兄，还我父亲命来。吴姑墓，你父亲的死我也很意外。先听我解释。Yeah.
法剑。瞬间